真的太喜欢我妈做的这个牛肉嫩豆腐汤了，汤底开胃解腻，牛肉跟豆腐一样呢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牛肉先用白胡椒粉、蚝油、酱油、生粉和食用油腌制下，蒜片热的金黄，再放切块的番茄，来一点点盐，炒出汁水。我妈用的是这种农家枫桥，味道颜色都很好。放娃娃菜、香菇炒不炒都行，但是炒一下会更香。加热水煮沸，再放嫩豆腐。调味不用再放盐了，放点白胡椒粉和蚝油就行。另起锅，把腌制好的牛肉炒得粉红色，再转回砂锅，咕嘟咕嘟。最后撒一把香菜或者芹菜珠都可以，你们就按照这个搭配去做，绝对会回来夸。